互联网的广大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甲鱼，欢迎大家和我去学习零基础入门学习 Python。这节课呢，我们来谈谈声音和音效，因为几乎没有任何游戏是一声不吭的。多重的感官体验更能刺激玩家的神经。没有声音的游戏就好比是不蘸番茄的薯条，没有女优的 AV， 忘记带枪的战士。尽管如此，Pygame 对于声音的处理并不是太理想。我说的是，如果你想用 Pygame 来做一个炫酷的音乐播放器，那可能会让您失望，因为呢 ，Pygame 对于声音格式的支持十分有限，非常的少。不过呢，对于游戏开发来说，这完全是足够的啊，我们需要的我们自己转换就可以了。对于一般来说，我们这个声音呢分为两种，一种是背景音乐，一种是音效。背景音乐呢，就是我们时刻伴随着游戏存在的，往往就是重复播放的一首曲子或者歌。而音效呢，则是在某种条件下被触发产生的，比如说两个小球碰撞在一起就会发出啪啪啪的声音。刚才我们也说了，Pygame 支持的声音格式十分有限，所以呢，在一般情况下，我们用 OGG 点 OGG 的格式来做背景音乐，用无压缩的 WAV 格式来作为音效。那么你拿到一个 MP3 格式应该怎么办呢？你可以使用这个格式工厂这类的软件，把它转为 OGG 或者转为 WAV 格式。注意啊，这里虽然说 Music 模块它是写的支持 MP3， 但是它对 MP3 的支持十分有限。经常你会在网上找到一段很好的 MP3 的曲子，但是载入之后它压根没有声音啊，那是它支持有问题。你把它转化成 OGG 格式就可以很好的支持了。好的，那播放音效的话呢，我们使用 Mixer 模块，在使用之前呢，需要先生成一个 Sound 对象啊，对这个 Sound 对象进行控制。Sound 对象的 Play 方法就是播放这个音效啊，待会我们来讲这些方法。那么播放背景音乐呢，我们使用 Music 模块，这个 Music 模块跟这个 Mixer 模块呢是紧密关联的，所以呢，我们用点 Mixer 点 Music 啊，它是在这里边的。好的，那么来看一下。这个 Sound 模块有哪些方法呢？Sound 对象有哪些方法呢？有 Play 方法，就是播放音效啊，这个是 Sound 对象的。Stop 停止播放。Fade out 就是淡出。我们刚才说两个小球撞在一起会啪啪啪的声音，那么淡出就是啪啪啪，对吧 ？Set volume 就是设置音量。Get volume 获取当前的音量。Get number channels 获取该音效播放了多少次啊。Get length 获取该音效的长度。多少秒 ？OK，get raw 将该音效以二进制的形式的字符串返回。我们都知道，无论是声音还是这个图像还是动画片，它在电脑中、在硬盘中都是以二进制的形式存放的，是不是？好，那这个呢是 music， 就是背景音乐，它能够使用的一些方法比较多，毕竟是音乐嘛。OK， 那我们如果一定要用 Pygame 来做一个播放器的话，那我们会用这个 music 来播放啊，而不是用那个 sound。sound 的话是播放音效 ，music 的话呢是播放音乐。OK， 那它有哪些方法呢？首先你要播放一个音乐的话呢，它一次只能播放一个音乐哈，你要 load 先载入音乐，然后点 play 播放 ，rewind 是重新播放，就从头开始播放 ，stop 的话呢就停止播放 ，pause 应该读 pass 的话呢是暂停播放 ，unpass 恢复播放。那么 fade out 那么就是淡出。例如咪咪咪妈妈妈，这就是淡出哈，慢慢变小声。OK，set volume 设置音量 ，get volume 这个获取音量啊 ，get busy 就是获取说当前是否有这个一个音乐流在播放，一首歌就是一个音乐流。OK， 那打开文件就是文件流，好，就是有没有音乐在播放。Set pause 那你可以快进快退，你就可以用 set pause 对吧？设置开始播放的位置。Get pause 获取已经播放的时间。Queue 就是把音乐文件放入到待播放的列表中啊。Set end event 就是在音乐播放完毕的时候，就会发送一个事件消息到我们这个消息队列里边，这个属于用户自定义事件，我们待会会来讲。好的，我们举个例子，我们马上就来举一个例子。好，那现在我们来举一个例子，让大家动动手。现在我们要求写一个程序，程序的要求是打开程序就会自动播放背景音乐。这个背景音乐呢，我们给大家设定好了，大家在我们的论坛上可以下载到哈，在我们的课件和源代码下载区找到对应的课时去下载。OK， 我们这个背景音乐呢，就是我们这个 Play the Ball 的背景音乐，
就 BG Music 这个就可以了。然后当你在这个窗口中点击鼠标左键，就会播放 cat 点 wave 这个音效，点击鼠标右键就会播放 dog 点 wave 这个音效哈，猫猫狗狗猫叫声和狗叫声。然后点击空格键，就键盘的空格键，点击一下表示暂停，再点击表示继续播放这个音乐。好，没问题。那你先把视频给暂停一下，自己先来写。好，那我现在来带大家一起写啊。music 我们就把它叫做 music 吧。基本的流程是一样的 ，import pygam import system from pygam locals import everything， 把那些名字给放进来。好 ，pygam 点 init。然后呢，这里我们要初始化这个混音器模块，就 pygam 点 mixer init。虽然你这里这个 pygam init 一般的话会把这个也初始化了，但是你这里最好确认一下，把这个给初始化一下比较好啊。当然你这个不写，一般也不会有问题，但最好写上。OK， 那我们首先的话呢，就加载背景音乐。那我们说背景音乐就是在 Mixer 里面的 Music， 没错，因为 Music 模块跟 Mixer 模块是好朋友，所以呢紧密相关。我们在 Mixer 后面点 Music 点 Load。音效的话可以同时播放多个，而 Music 的话呢只能一次播放一个啊，背景音乐嘛。然后呢 pygam 点 mixer 点 music 点 set volume， 就是设置它的音量，我不想它太吵，那就设置 0.2 好了。接着的话呢，就 pygam 点 mixer 点 music 点 play， 就表示开始播放，是这样吧？好，那我接着加载音效哈。那一个猫叫声我们叫做 cat sound。cat sound 等于 pygam 点 mixer 点 sound 对象，实例化一个 sound 对象，传入这个文件的路径 wave。OK， 那么 cat sound 我们也同时设置一下它的 volume 为 0.2， 偷下来，把 cat 改为 dog 就可以了。OK， 那接着的话呢，我们就跟往常一样做一个小窗口出来 ，bg size 等于 width 等于 height 等于300乘以200，一个小窗口哈。screen 屏幕 display 点 set mode 传入我们的窗口尺寸。最后我们设置一下标题啊，设置一下标题 display 点 set caption music fishy demo。这是一个标志性的变量，还有一个标志变量 pause 表示是否点下了暂停，因为我们说按一下空格表示暂停，再按一下就表示播放，对吧？所以我当 pause 为 true 的时候，那么我们就把这个 music 暂停一下；当 pause 为 false 的时候，那么就播放它。好，然后我们顺便显示一个图片，我这里有2个图片嘛，一个表示播放，一个表示暂停。哎，那我显示的来显示一下啊 ，pause pause image 等于 pygam image 点 load。
哎，然后获取它的尺寸，我们待会可以把它显示到这个屏幕的正中央，窗口的正中央。要正中央的话呢，就是相当于窗口的宽度减去它这个图像的这个宽度，再来除以2，对吧？好的，然后我们设置一下 clock。现在你应该都会自动会想要设置 clock 了，因为不然的话，你的 CPU 就一直会在运转，对不对 ？clock 是我们在限制 CPU，不要跑太快啊，不要跑太快。Y true for event in Pygame event get。同样的，这个一定要写。如果说是 quit 的话，那么就调用 system 点 exist。那么如果说 event 是 event type 类型是 mouse button down，如果是鼠标点击的话呢，那我们检测一下，刚才说什么来了？如果说鼠标左键的话，那么就播放猫叫声；鼠标右键的话呢，就播放狗叫声。哎，好，很好啊。event button 等于1的话，1的话就是左键，2的话就中间键，3的话呢就是右键。好，那么就 cat sound 点 play。那么 event button 等于3的话，那就右键，那就是 dock sound 点 play。那接着的话呢，就是说当键盘按下的话，那就是 key down 哈。if event type 等于 key down，然后我来检测它的 key，if event key 如果说等于是 k space 表示空格键，按下空格键的话呢，那我们刚才说了，我们就把这个表示是否暂停这个标志变量给取反，对吧 ？pause pass 等于 not pass。然后 screen fill 填充纯白色就可以了啊。我们只是一个小小的例子，我们就不在这上面费太多的功夫。if pass 如果是暂停的话，那么就 screen fill 绘制一个暂停的按钮。然后调用这个 music 模块的 pause 啊，使它暂停。然后如果不是的话，如果 pause 为 false 的话，那么就调用不暂停的按钮，对吧？就调用这个 unpause。好，然后这一切就只差东风，把这个刷新一下 ，flip clock tick 30帧就可以了啊，因为我们这个不是显示界面什么的。
上时针还嫌多了。好的。哦，估计又是哪里打错了啊 ？T D O W N 到哦，就是打错字了啊 ，key 到不是 can 到。OK， 因为小姐边讲视频边打字，很容易一心两用，很容易出错。SCREN 第45行，好吧。啊，我都对自己感到绝望了啊！好的，终于没错了。好的，应该现在可以看到，有听到背景音乐了，对吧？魔性的音乐。如果我现在点击鼠标左键的话，大家听，我点了很多下，右键，啊，左右同时点，魔性。点一下空格键，哎，它变成了暂停的标志，对不对？好，再点一下恢复播放，暂停，恢复播放 ，OK， 好，成功了哈。那这是我们关于 Music 的 demo。那我们现在就把我们学到的东西，把它放到我们之前 Playable 这个小游戏里边去。我们继续来完善我们的代码，之前写到哪啦？来，我们来看一下，写了很多了哈。在这里的话呢，我们就添加背景音乐嘛。好，加上注释，要不我们以后就忘了。添加魔性的背景音乐，那就是 Pygame 点 Mixer 点哪个模块 Music 啊 ，Music 模块，首先要加载，要 load。好 ，BG Music 点 OGG， 然后播放它。行，然后呢，我们添加音效。大家之前也有看我们的演示，如果说游戏成功的话，你能够在这个音乐播放完之前把5个球全部填到坑里的话，那么它会播放这个胜利者的声音，在哪啦？在winner 播放胜利者的声音，然后隔2秒之后它就哈哈哈哈哈播放这个大笑。然后如果输的话呢，依然是播放 loser 的声音，然后播放大笑声。好，那所以我们要把这几个给载入进去，还有这个后，就是当这个球进洞的时候，它播放这个音效。好，那我们把这些全部先载入进去。Pygame 点 Mixer 点 Sound， 首先是 loser 失败者啊，那我给它一个变量，我们后面才可以控制它 loser sound。OK， 我又偷懒，我又把它拷贝过来。Laugh sound， 嘲笑的声音。然后就是 winner sound， 胜利者，胜利是留给有准备的人的。你看着小脚也很容易的玩游戏了，因为小脚已经失败了很多次了。你自己也玩一下你就知道了啊，看着挺无聊，玩起来还是挺精神的。后进入洞里，洞房就是要有洞要有房 ，OK。那么音效呢，只要在需要的时候，我们调用它的 play 的方法，就是例如说失败了，那么就 loser sound 点 play 就播放了 loser 的声音 ，OK。成功了，那么就 winner sound 点 play 啊，需要的时候播放点 play 的方法就可以了。而背景音乐呢，我们希望它贯穿游戏的始终。背景音乐完整播放一次，我们视为游戏的时间2分多钟。因此呢，我们需要想办法让游戏在背景音乐停止时结束，同时结束。我们应该有留意到 ，Music 模块呢有一个叫做什么？刚才说到了 Set End Event 方法。该方法的作用呢，就是在音乐播放完的时候发送一条事件消息。
那发送什么消息？那这个是我们自定义的。我们之前讲事件的话呢，有讲到了 user event 用户自定义消息，对不对？Pygame 为我们预定了很多默认的事件，像我们熟悉的键盘事件啊、鼠标事件，我们之前都有用，一直都在用，对不对？我们刚才例子有在用。那对于这些预定义的事件呢，都有一个标志符，像 mouse button down、mouse button up、key down、key up、quit 这些我们都很熟悉。其实呢，这些都是一些数字的等值定义，对不对？这是为了方便我们人类理解才做定义的，它在背后它就是一个数字，表示说，比如说2的话呢，表示鼠标按下。我只是举个例子哈，我没有去打印出来，你事实上可以去打印一下。key 到2的话，表示鼠标按下。那我们看到2，我们很难去记住2是什么，3是什么，对不对？所以呢，把它定义为 key down， 或者把它定义为 key up， 这样子人类就很容易理解了。User event 以上呢，则是我们自定义的事件。User event 是一个数字，它应该是24以上呢，就是我们可以自定义的事件。那我们可以像这样来定义事件 ：My event 等于 user event，My event 2等于 user event 加1，My event 3等于 user event 加2，可以这样来定义哈。好了，那我们有了这样的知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让我们的背景音乐播放完的时候，游戏结束的时候，播放失败者的声音，并且嘲笑他。来，我们背景音乐结束哈。我们还是在音乐这块设置就可以了，在这设置吧。音乐播放完时，游戏结束。好的。那我就定义一个自定义用户事件 ，game over 等于 user event event， 你看我又打错了 ，user event。好，然后呢 ，pygame 点 mixer 点 music 点 set end event。好，那么当我们这个音乐播完的时候，它就会发送一个 game over 到这个消息队列里边去，然后这个消息队列这里获取到一个 game over， 我们就应该知道怎么做了，是不是？好，那我们写进去 ，if event type 等于 game over loser sound play Pygame time delay 等2秒啊，单位是毫秒，等2秒，然后我再播放 laugh sound play。你不能同时播放，同时播放的话呢，它虽然说同时会响起来，但是你听到的声音就很混杂。你应该说先一个 down 的声音，好，一个 loser sound， 我们来听一下 loser sound 是什么声音，对吧？这个声音播放完之后，然后你再，哎，这样效果就显然了，对不对？好的，然后呢 ，running 等于 false， 为什么老是要打错字呢？Running 等于 false， 那么就会结束这个循环。后面的话呢，就不会老是去继续绘制小球，就不管它了。好 ，Running 等于 false， 结束循环了，就退出了，是不是？好的，那我们最后我们就静静的来等着游戏结束。互联网的广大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甲鱼，欢迎大家和我去学习零基础入门学习 Python。这节课呢，我们来谈谈声音和音效，因为几乎没有任何游戏是一声不吭的。多重的感官体验更能刺激玩家的神经。没有声音的游戏就好比是不蘸番茄的薯条，没有女优的 AV， 忘记带枪的战士。尽管如此， Pygame 对于声音的处理并不是太理想。我说的是，如果你想用 Pygame 来做一个炫酷的音乐播放器，那可能会让您失望。因为呢 Pygame 对于声音格式的支持十分有限，非常的少。不过呢，对于游戏开发来说，这完全是足够的啊，我们需要的我们自己转换就可以了。对于一般来说，我们这个声音呢分为2种，一种是背景音乐，一种是音效。背景音乐呢，就是我们时刻伴随着游戏存在的，往往就是重复播放的一首曲子或者歌。而音效呢，则是在某种条件下被触发产生的，比如说2个小球碰撞在一起就会发出啪啪啪
的声音。刚才我们也说了 ，Pygame 支持的声音格式十分有限，所以呢，在一般情况下，我们用 OGG 点 OGG 的格式来做背景音乐，用无压缩的 WAV 格式来作为音效。那么你拿到一个 MP3 格式应该怎么办呢？你可以使用这个格式工厂这类的软件，把它转为 OGG 或者转为 WAV 格式。注意啊，这里虽然说 Music 模块它是写的支持 MP3，但是它对 MP3 的支持十分有限。经常你会在网上找到一段很好的 MP3 的曲子，但是载入之后它压根没有声音啊，那是它支持有问题。你把它转化成 OGG 格式就可以很好的支持了。好的，那播放音效的话呢，我们使用 Mixer 模块，在使用之前呢，需要先生成一个 Sound 对象啊，对这个 Sound 对象进行控制。Sound 对象的 Play 方法就是播放这个音效啊，待会我们来讲这些方法。那么播放背景音乐呢，我们使用 Music 模块，这个 Music 模块跟这个 Mixer 模块呢是紧密关联的，所以呢，我们用点 Mixer 点 Music 啊，它是在这里边的。好的，那么来看一下这个 Sound 模块有哪些方法呢？Sound 对象有哪些方法呢？有 Play 方法，就是播放音效啊，这个是 Sound 对象的。Stop 停止播放。Fade out 就是淡出，我们刚才说两个小球撞在一起会啪啪啪的声音，那么淡出就是啪啪啪，对吧？ Set volume 就是设置音量。 Get volume 获取当前的音量。 Get number channels 获取该音效播放了多少次啊。 Get length 获取该音效的长度多少秒。 OK。 Get raw 将该音效引